欢迎回来，这里是薛定谔梦见猫。有一句话说得很好，如果你的头脑里没有城堡，手中有再多的积木也没用。对于建筑师来说，要设计一栋建筑，首先需要想象这栋建筑盖完之后会是什么样的，光线如何照进屋里，方位如何设计，我们如何在里面度过一日，度过四季等等。对于音乐家来说，要做出一部曲子，首先需要有对一部曲子的完整感受，然后再将音符谱下，而不是匆忙在一开始就一个音频一个音频的写下来。所以，如果一个人没有全景或者愿景的话，就很难知道自己在做的事情重点在哪里。举个例子，想象一个企业缺乏全景或愿景，它可能会在市场上追逐短期利润，而忽视了长期创新和战略发展。没有明确的愿景，该企业的各个部门可能会朝着不同的方向努力，缺乏整体协调，最终导致资源的浪费和效率的降低。相反，有了一个明确的全景或愿景，企业能够将资源和努力聚焦在实现长远目标的关键领域上，取得更加持久和有意义的成就。在个人层面，拥有全景或愿景可以帮助人们更好地规划自己的职业道路和生活方向，他们可以更明确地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什么，如何利用每一步积累经验和技能，逐步实现自己的愿景。缺乏愿景的人可能会迷失在职业的迷雾中，不知道自己应该朝着什么方向努力，难以衡量每个决策对未来的影响。曾经有这么一个故事，有一位造船老板，他发现员工总是各做各的，中间衔接的环节总会有疏漏，于是他便将上百个员工一并带到海边，让他们想象整艘船做完之后出海的样子。当所有的员工头脑中都有整艘船的概念时，就能知道自己手头上在做的事情是整艘船的哪个部分了，相应的疏漏和差错也就减少了。所以自我预言是一件很重要的事。如果你不知道自己正在做的事情是属于整个大局中的哪一部分，你往往会做得非常琐碎，以至于3到5年后，你发现自己还是一盘散沙，没有一份完整的蓝图。预言自己的未来，就是将梦想进一步具象化，让自己知道此刻在做的事情是整幅梦想拼图中的哪一块，帮助你将长期目标分解为更小的步骤和阶段。这些小步骤会让你知道每一步的方向和目标，从而帮你更有条理的行动，逐步靠近你的梦想。对于自己的未来，你可以试着预言出不同的身份，比如你想做文学或者艺术创作，你就可以预言自己会成为一个小有名气的作家或者画家。如果你的专业是理工类，你就可以预言自己会成为一个经验丰富的工程师。如果你梦想在金融或者商业领域创造出一番天地，你也可以预言自己会成为那个走路带风、年薪100万的华尔街精英。总而言之，预言一个你想成为的身份，给自己投射一个未来。接下来，拟定自己完成梦想的时间点，然后从这个时间点往回推，将梦想逐一还原为现实的碎片，然后今后的每一天，将这些碎片有序地拼凑起来，这样梦想就不再是那个遥远彼岸的幻影，而是你在每一个当下都积极构建着的那个未来。畅销全球的长篇小说《达芬奇密码》的作者丹·布朗，他创作这部小说的过程十分艰难，因为这部小说集合了侦探、悬疑等因素，很多知识点非常专业，想要把它们整合成扑朔迷离的故事情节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布朗一度不得不选择暂停，他开始怀疑自己的写作水平，还变得很焦虑，白天写不下去，晚上睡不着觉。有一天深夜，布朗突然梦到小说获奖了，还登上了小说排行榜的首位。梦醒之后的布朗意识到自己很享受这种成功时刻的状态，于是布朗让人装订了一本小说出来。这本小说除了精美的封皮，里面一个字也没有。另外，布朗还自制了一份专属的《纽约时报》，上面刊登着小说排行榜，而他正在创作的小说已经位列榜首。通过自我预言，布朗更加具体地看到了自己前进的方向。以后每天在打开电脑开始写作之前，他都会想象自己的小说位居报纸排行榜首位的成功时刻。他开始觉得自己不再迷茫，山顶的样子变得越来越清晰，每一步的攀登都变得信心十足，动力满满。于是布朗的写作越来越顺利。2003年，最终定稿的《达芬奇密码》出版发行，结果真的如布朗所想那样，很快就登上了排行榜首位。要知道，当我们的内心深处认定自己一定会成功的时候，我们就会更加愿意朝着成功的方向去努力。很多时候，并不是我们动力不足或者能力不足，只是我们缺少一个具象的刺激来激发我们内在的潜能。
电影《世界之庭》中讲了一个真实的故事，一个工薪阶层的爱尔兰女孩去参加英国的一场贵族花卉大赛。她是个新人，没有资源，没有人脉，但是又很想获胜，该怎么办呢？她当时做了一件事，就是先把自己得了金奖的获奖感言写出来，并对着镜子练习发表感言，想象出聚光灯下那个万人瞩目的自己。最终，女孩以她充满激情与灵感的风格，在这个以经典传统为重的花展中独树一帜，鹤立鸡群，惊艳了众人，完成了自己长久以来的梦想。曾2度出任英国首相的温斯顿·丘吉尔，幼年时缺少父母的关爱，年轻时经常情绪低落，一生饱受抑郁症的折磨。为了摆脱内心的自卑与胆怯，丘吉尔花了很长的时间去寻找人生目标。直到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他首次以首相身份出席下议院会议。丘吉尔发表了著名的讲话：胜利，不惜一切代价去争取胜利，无论多么恐怖，也要争取胜利；无论道路多么艰难，也要争取胜利。没有胜利，就无法生存。丘吉尔向自己、向民众清晰地刻画出了胜利的蓝图，点燃了民众心中的希望，获得了无数的支持，最终带领整个国家走向了胜利。心理学上有个吸引力法则，指思想集中在某一个领域的时候，跟这个领域相关的人、事物都会被它吸引而来。当你从内心深处预言自己会成功，并用成功者的标准去要求自己，那你逐渐也就会成为你梦想中的那个成功者。1968年，心理学家罗森塔尔从1到6年级各选了3个班，对这18个班的学生进行了未来发展趋势测验。之后，他将一份最有发展前途者的名单交给了校长和相关老师，并要求他们在课堂上宣布这些最有潜力、最有前途的学生的名字。8个月之后，他对这些学生再次加以测验，结果发现这些被指明优秀的孩子学习成绩有了显著的进步。在对这个结果加以解释的时候，罗森塔尔指出，事实上并没有什么名单，名单上的孩子都是随机选出来的，他们只是由于老师的公开评价，对自己未来的表现有了更高的信心和期望，并将其变成了现实。罗森塔尔的实验揭示出，我们的生活中存在着自证预言效应，即现实会不自觉地朝我们所想象、所预期的方向发展。当我们预期结果会出现时，结果常常就会真的出现；而当我们预期结果不会发生时，它往往也不会发生。可见，自我预言也并不是无关痛痒的预期那么简单。这种预期直接或间接地决定了我们生活中正在发生的现实。1954年以前，在4分钟以内跑完1英里被认为是不可能的。当时的生理学家已经下了定论，人类跑完1英里的极限是4分钟，而跑手们的成绩也证明了专家们是对的。最好的成绩达到了4分3秒、4分2秒，但没有选手能少于4分钟。直到罗杰·班尼斯特出现，他说，在4分钟内跑完是完全可能的，我会证明给你们看。他在说这话的时候，虽然也是一名出色的顶级跑手，但时间远高于4分钟。当时他最好的成绩是4分12秒，因此并没有人把他的话当真。尽管罗杰·班尼斯特坚持苦练，但他的成绩还是像所有人一样，似乎永远无法低于4分2秒。但他始终预言自己可以跑进4分钟，并且从未放弃训练。直到1954年5月6日，他用了3分59秒跑完1英里，完成了这个不可能的目标。这个成绩轰动一时，瞬间登上全世界的头版头条。在他跑进4分钟的6周后，澳大利亚有跑手跑到了3分57.9秒。之后的2年，共37名跑手在4分钟内完成1英里。第3年，超过300名跑手突破了4分钟的极限。罗杰·班尼斯特通过自我预言打破了心理上的界限，让自己相信自己总有达到目标的那一天。此后，更多的人开始相信自己能跑进4分钟，并且他们也真的跑进了4分钟。所以，当我们敢于预言自己的成功，我们的行为也就会自然而然地向我们的预言靠近。在追求目标的过程中，积极的自我预言可以成为一种强大的内在驱动力。当我们能够很具象地感受到成功，我们就会获得巨大的心理暗示。这种暗示会让我们打破思想上的畏惧，也会让我们更愿意付出努力，更有条理的行动，更有勇气面对逆境，更具有创造性的解决问题。积极的自我预言并不是一定会心想事成，但一定会最大程度提高我们成功的几率。我们盯着哪里看，哪里就会被放大。
在这种视角下，我们的目标会变得更加清晰可见，从而激发我们更有力量和动力去追求目标的实现。而且每一点进步都会让我们觉得离目标更近了，这种正向反馈也会让我们变得更加自信，应对挑战的能力也会越来越强，最终成功也就成了水到渠成的事。所以，如果你正在踌躇不定或者迷茫畏惧，我希望你能大胆地预言自己的未来，把自己的梦想具象化，并用未来那个成功者的标准去激励自己。说不定这一次，你就能够超越自己的限制，到达成功的彼岸。薛定谔梦见猫，好奇心连接你我。感谢您的关注和支持，我们下期再见。